我第一次喝酒 ，but 我还没有醉 ，yes， 我不知道什么是醉 ，I don't know what is bubble，that's why 我没有醉，哈哈哈哈哈哈。But 我的同伴们都醉了，那位太太醉了，我弟弟也 bubble 了，然后我的 best friend 应该也 bubble 了。你有没有醉？我没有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其实我还没有喝完，我还没有喝完，一瓶都还没有喝完耶！ Yeah, 醉了啦！他就醉啊，真的是，你看啊 ，blue blue blue blue， 醉了咯。OK， 最后一口，然后一下喝下去，真的假的？我觉得我不行啊，有没有醉？没有。讲。OK， 继续王者，王者到天亮，耶！血一块，他现在不是讲王者到天亮吗？是。他这是醉啊！你们讲。我放上网了。千玺。你唱。我不会。